在叙利亚局势动荡不安的五月，伊朗与美国的摩擦亦成为了不安定因素。无论是直接的与美国盟友以色列的军事冲突，还是美国亲自退出伊核协定，军事两国关系陷入冰点。一旦局势继续恶化，美军即将动手，很多人都好奇，一旦美国和伊朗开战，伊朗能支撑多久？而美军高官则突然放话，美军最多用40天就能击败伊朗。毕竟，作为世界第一大军事国，美国是有这个实力与伊朗叫嚣的。其实，早在上个月，美导弹防御局局长塞缪尔就在参议院信誓旦旦地表示，美国可靠的高科技武器、高超声速打击武器，有极大的可能扩散到伊朗人的防区内，对其，尤其是其弹道导弹技术产生威胁。可是说，整个美军的智囊，美国防科学委员会一直将伊朗作为假想敌来研发军事科技，重点意在于瓦解伊朗之可以威胁中东美军及其盟友的导弹能力。但面对西方的威胁，伊朗一直从未放松过警惕。为防止西方先发制人的偷袭战术，大量挖掘了各类洞窟基地，这些基地大多数都构造在地下超过500米之地，可谓是坚固之铜墙铁壁，能最大限度地防止各种对地精确制导武器的进攻。而且每个地下隧道均配备多个隐蔽洞口，利于打击后的疏散与反击。为此，白宫直言，美国的秘密武器 GBU 武器巨型酸地弹已到位，一旦投入使用，白宫给出的答案是伊朗不超过40天就投降。其中600枚的改型导弹已经伙同其余总共3200枚重型炸弹运抵巴林的美军基地。同时，该类导弹还被测试用来击毁伊朗可能用来保护其核装备之超高性能混凝土，并专门研发针对伊朗的地下长城，它对伊朗军事设备之破坏力不言而喻。然而成败相依，堡垒毁灭者也因其超强的破坏性被美国军方建议作为最后的攻击手段，用以发起对伊朗最致命的一击。但是只要该类武器一投入战场，若伊方空军与防空导弹部队没有足够的实力，单单凭借着坚固之攻势的话，那美军的40天的作战计划，那也可能会真的成为现实。